我们也做一些这个回顾和比较。再一个呢，有一些什么样的建议？我们也好，建议和这个和预测吧，对未来的一些预测和预判。因为我们智库呢，我们的研究的方向，就是要关注这方面的问题。我发过去一个我们一些文字的东西，这个文字的我东西看了，呢，我看了，我们这是初稿了，这要经过大家反复的比较啊、删减呢、修改啊，甚至我们这一段的影像也配合呢，和我们的有关的一些决策的这个人呢，让他们做参考，因为我们做海外华人嘛。有这种责任和这种叫什么呀？就是说，我们有这种义务吧。那蓝盟智库呢，也知道你也是我们专家委员会之一。同时呢，这个蓝盟智库这个组成呢，主要以在北美的这个清华的人与骨干组成的这么一个工作团队。这个工作团队呢。因为在美国待的也比较久了，同时呢，有我们这几个主要的核心成员呢，都是清华电子工程系的。那正好我们和理都科，清华的，我们的理科呢，和你们北大的这个文科呢，要有机的结合一下。这个，那所以呢，就可以碰出一些火花。这样的话呢，对我们北美的一些这个，对北美的一些现在的一些这个，出现的一些问题啊和。中美之间的一些问题呢，进行一些比较深层一点的那个探讨，提出一些问题。那太同好时呢，同时我们另外还有和北京的一个这个娄源教授啊，我们在写另外一本书，就是了。《摩尔密码》。那和我们这种产品呢，咱们现在要做的这个产品呢，这几者有机的结合起来。因为我们这段时间的跟踪呢，我们感觉有些问题呢，是彼此之间呢，中美之间彼此之间有很多的东西呢，需要进一步的理清。在理清的之前呢，有一个良好的沟通的方式，要建立一个良好的沟通的方式的前提呢，彼此的理解和了解很重要。这一点呢，我们这个专家委员会的这些成员都。有这方面的优势，所以呢，我们可以呢，从现在开始，比如说你谈几个专题，然后下面呢和相关的其他的几个专家谈几个专题，我们弄一个呃搞出一个搞出一个一个一个系列，让大家呢，真正的有效的，因为我们就生活在美国，生活了这么久，而且我们深入到民间，我们比较接地气，我们的掌握的资讯呢应该是第一手的。这样的话，可以理清很多的，比如说网上存在的一些 fake 的这个 information 呢、一些信息啊什么的，这样对大家可能有一定的帮助，大概是这么个意思。你看。这个很好，我觉得现在时机特别好。这个呢，怎么说呢？这个世界发生巨大的这个世界格局啊，将会发生巨大的变化。本来呢，我这几年研究的就是科技创新，就是人工智能与社会管理这套体系。当然没想到来得这么快啊，谁都没想到这个疫情啊，让全世界大乱，大乱啊。但是催化了科技创新，也催化了世界格局的这个加速的动荡和变革。对，这个呢，也说不好听的话，本来是很正常的国际秩序，完全被打乱，完全被打乱啊！这样呢，显示出了这个现有世界的崩塌，以这个结束啊，加速了。啊，这没想，本来我预计还得是3年、5年或10年、8年哈，没有想到迅速的出现问题了啊！当然，这个呢，现在所有的国际观察，包括战略研究家，包括像基辛格这一类的啊，研究中美关系的，他们那叫什么？束手无策，知道吧？美国呢？美国严格的说也是。出现了这个，
有百年以来的社会动荡，啊，社会动荡，而且经济衰退，本来是还可以坚持个三五年啊，没想到经济衰退从今年开始已经变成了负增长，就是美国呀已经变成负增长，中国也可能在零的基础上，零跟一的基础上啊，但是呢，实际上真正统计不准确，如果真正要准确的话，可能都在全球都在负增长。我们呢，一般的我们研究世界发展史的角度来说呢，我们管这个时代叫烂时代，就是社会开始崩塌时代，也是我们所说的礼崩乐坏时代。说的世界啊，礼崩乐坏时代，美国呢跟中国鹰派当头，这个呀，鸽派靠边。就所有说，比如说我刚开始我是主张中美要合作，包括我在川普智囊团里头，我第一个强调的就是，美国保持霸主地位必须要跟中国合作，因为它是个 partner 关系啊。但是呢，基本上现在白宫也好，美国鹰派基本上当头，基本上当头啊，没有再有像基辛格这种理性看待中美关系啊，这种势头啊被压下去，被压下去。这样呢，美国的假想敌，原来不是中国，不是中国啊，现在变成了中国，这是中国，我觉得是中国在发展过程中是个倒霉的事儿啊。你是老二也好，老三也好，你让老大这个对你不放心，而且原来是不放心，现在变成了全面对抗，中美全面对抗，全面对抗，谁都知道两败俱伤，但是问题是民粹当头啊。中国也民粹啊，美国那一帮鹰派也是民粹当头，这样呢，不理性的，有人说过，中国在改革开放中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是民粹，会把当年邓小平设计的总设计师设计的韬光养晦发展经济啊，不称霸，不搞这套东西啊，我完全被打乱。被打乱啊！当时说的，所以说这个世界格局呢，会发现重新洗牌，但是美国它依旧强大，它不甘心走入历史舞台啊，它会反扑啊，这呢还是造成中美关系非常严峻。其实现在中美关系非常严峻的，像我们这些知识分子啊，凭良知的啊，不是跟着势头跑。我们不断的在高呼，在美国，美国最重要的是民间外交，是民间外交，啊，中美经济是压舱石，压舱石，所以呢，你看现在中美退不退，让不让，单说只要能坐下来谈就可以，要坐下来谈。严格的说呢，美国呢也不要太强势，也不要太欺负人。中国呢，回归到理性思维中，你还称不了霸，你还当不了世界老大啊！所以中国呢，我觉得做好自己的事儿，做好自己的事儿，把改革开放这40年呀，就是这个出现的这个问题啊，把中国自己的问题做好啊。所以像把这个原来扩张的野心呢，收一收，什么"一带一路"啊，什么这些东西，我觉得收一收，先做好自己的事儿。把严格的说，这次疫情的危机啊，会造成整个世界格局的巨变。中国别忘了，我们还有6亿人生活在生活线以下，还有一半啊。这个我们的经济是泡沫，如果我们打回到原形，那我们的失业率，我们的经济可能比美国更糟，虽然美国也在更糟，美国也在走向糟糕时代。所以，我们历史研究世界历史的学，就把现在的经济变成糟糕时代。糟糕时代，首先人造成恐慌，就恐慌啊，没有未来嘛，没有未来这些人，比如我看到了，我看到当年美国那个来美国淘金梦的这些人。来了美国，就是
50年前、30年前来到美国，我就有好生活，对吧？我勤奋一点，我到美国我就有好生活。现在美国年轻人、美国人看不到未来，但中国的年中国也看不到未来。这些看不到未来的人，就会发生群体的、集体的一种一种暴躁性，做事不再想那个未来怎么样，直接就是想用暴力解决问题。你看美国出现这种暴力现象，中国也到时候也会出现，中国一吃不上饭，中国一经济不好啊衰退，也会出现这个问题。也是就欧盟早就出现这问题了，只不过它福利好，还在扛着。但是中国哪有福利啊？美国福利也不是最好啊，美国福利不是最好啊。所以支撑这个世界不混乱，没有不发生内乱啊，最后必然导致国际争端。我告诉你，所有的国际争端都不是因为中美关系怎么样，都是因为解决内部问题。我为了解决内部问题，我发起一场战争。但现在的战争说不好听的话，中美在较博弈这方面啊，早就打起来了啊，从经济的、科技的，但是我觉得主要一点呢，更多的还是文化冲突。像我们作为学者啊，我们还在强调中美的文化冲突，观念的不同更重要啊。这就跟当年信仰的问题，我们是观念的，我们美国跟中国的观念是有文化冲突的。这些学者们也在讨论这个文化冲突的问题。所以说呢，现在呢，就是我们要通过直播，通过论坛，把我们的声音发出来。但是我们只代表自己啊。我觉得我想邀请咱们智库的啊，对这个话题关心的学者不断的加入啊，不断的这个加入里面，加入我们的讨论中啊，变成一个自组织啊。因为智慧这种东西啊，是智慧这种东西，它是未来的无形资产啊。我觉得像我们知识分子，北大知识分子、清华之后，我们首先有良知，对吧？我们不需要希望社会动荡，不需要人民受苦啊。不管中美两个国家的人民都一样，但是现在的执政者啊，被民粹绑架啊。当然说了，川普为了选举啊，说一些东西，但是别忘了，拜登民主党一模一样，他们也要利用民粹啊，也要利用选票啊，所以这样呢，会加深两国之间的民粹的对抗。理性的无法发出声音啊，你这个大势头不好啊。如果你经济，如果政府现在说不好听的话，还是靠经济增长来稳定社会。如果经济不能增长，社会上一切矛盾都出来啊。这是我不断的在呼吁这个。其实我想做这个问题，就是因为我们研究的问题是，我们现在就是靠科技创新、科技进步改变社会进步啊，就科技创新要改变社会进步。所以呢，我一直这五年啊，在美国主要推崇的就是科技创新，用 AI 大数据啊，用人工智能啊，推动社会发展啊，这个是用科技创新推动社会发展。因为这个社会已经是一个崩溃的世界，已经是一个没有未来的。我早就说，政府啊，原来是帮助人民做事的，现在政府是人民整个社会的绊脚石，就政府各国政府啊，他们已经变成了社会的绊脚石，阻碍了社会的发展。所以现在呢，你看美国的政策都是在封堵，都是在倒退，都是在萎缩，这是衰败的迹象。没有那种当年汤姆大叔哦，拥抱所有的移民，拥抱所有的穷苦的人，不是了。现在是鹰派当头，左派当头，不是右派当头。但是右派当头也是因为你左派过于暴力啊。美国的要是动荡的暴力，家家有枪，有几亿支枪，那这个社会
无法收拾啊。这是我觉得我们作为知识分子，一个研究学者的良知，哎，要做出探讨。这是我抛砖引玉啊。我对你的情况，你算比较了解，因为我也是一直在研究嘛。因为你也是我们的这个专家委员会，因为你可以大声一点。你可以从那个你的这个哲学这个角度，同时呢，你对中美之间走动也比较多，所以说你认为现在中美之间最大的差别是在哪几个方面造成现在这种沟通不良的状况？我觉得首先呢，中国的发展速度过快，过快，在发展这速度的同时呢，就是走偏了一点，就是没有韬光养晦，就是我们原来邓小平改革开放，就是说我们韬光养晦50年不变，我们踏踏实实100年发展自己的经济，搞这个啊，我们有些急躁，甚至有些什么大国崛起啊，什么这些，把这个欧美衰落的这帮人给吓住了，咱们先说吧，你没这么大，但是你狐假虎威的，你吓住他了啊。但是他呢，要转移他衰败的这个迹象，他要说哦，原来是中国威胁论，后来又变成了中国崩溃论啊。这两个在东西方，在西方学者里头啊，不断的是在抹黑中国，抹黑中国。但是中国是不是说的那么伟，是不是那么强大，也不一定。但是说不是他想的那么崩溃，也不是啊。所以西方人看不懂中国，这是他对中国的不了解，不是太了解啊。而且呢，现在的这些像我们50岁、60岁这些人啊，60岁、70岁人，大量的人都是冷战思维。我说欧美这些学者啊，他们冷战思维，把反共变成了反华，这反共变成了反华。因为反共是他们的那个根底的东西啊，根底的东西。但是呢，反共反华不是一回事儿。我跟很多学者说，我说你们是资本主义，你们可以反共，但是你不能反华，明白意思吗？这是我一贯坚持的。我在西方学者也说，我说反共我不管，但是反华我不同意啊。你没有，我们中国不是你想的那么邪恶啊。所以呢，因为这样中美关系呢，缺少一种理解。这种理解呢，随着全球化有一些理解，但是美国的那些老白男中部地带那些人，包括那些黑心的政客，他要利用这帮无知。我告诉你，任何一个政治集团他都是利用无知啊，因为无知他们才被利用，因为被利用他们更无知，他们被洗脑。我觉得这是虽然互联网出现了啊，我们有大量的，我们原来通过电视才了解真正的美国，现在我们通过互联网来了解世界啊。我觉得这个呢，这是他们那个也是外强中干，就是中美这个发展阶段啊，中国发展阶段是面临着挑战。美国呢，打老二是他一贯的，就是离他有威胁距离的时候，他一定把老二打趴呀，包括打英国。你说英国使他，严格的说是他那个亲表哥吧，什么就他照样打，非常狠啊。美国在消灭老二的阶段不客气，所以我跟很多中国学者啊，包括孙哲教授，我们都说不要对美国抱有希望，他要干你的时候，他绝对不会手软。不像我们中国人还搞那儒家那套东西，什么以德报怨，美国不会，啊，所以我也通过我的讲座，我再说，我们中国要想招美国，就好好干他一下子啊，要不然就干，要不然就不干，要不然就踏踏实实作为和平使者，作为和平发展。而且人类历史证明，和平发展是个伪命题，所有的大国的崛起都是把前面的人干掉，这个。美国也一样，美国也是干掉英国才成为老大啊。而且美国干老二，包括干日本，你日本在经济上干日本，它是一样的，这是美国，这是
这是欧美体系的一个基因问题，它是狼，它不是吃草的，它，所以呢，所以这个就是说，要不然你就把美国打趴下，要不然你就踏踏实实的按国际现有的国际秩序，不要挑战国际秩序。哦，我跟你讲，美国最不能容忍的不是你中国有多强大，是你逼他的美，你挑战他的美元体系。中国的人民币国际化是不是在挑战美元的体系？你告诉我，美国消灭了萨达姆，消灭了卡扎菲这些小的，这些人全是挑战美元体系。美国真正的信仰不是民主人权，美国真正的信仰是美元、美金、美军。你动摇了他的美元体系，他绝对不会放过你的。这点哦，非常的认同。好，现在这次疫情啊，基本上把这个中美啊都打到了原点，基本上是这么一个情况。你认为在这个疫情的冲击之后，恢复的这个中美之间啊，中美两国之间这个恢复的程度和恢复的速率，相对比较来说，哪一个会更能够恢复的快一些呢？我觉得快一些也得总统选举完了，因为现在是中美两个经济体啊。对，我觉得11月份，9月可以终结，9月可以实质性的对那个终结，但是因为美国的气氛都是在选举上，所以人一选举的时候不说人话，不管哪个阵营啊，他们都在那个有危机感，所以我觉得呢，川普总统还是以经济为第一，因为他的总统就叫经济总统，其实他不是偏于政治的，他还是偏于经济的。我觉得中美呢，只有在经济上啊找到合作点，还有找到合作点啊，就是我们之间不是争夺，是合作点。中国的经济发展是40年改革开放，不是邓小平1978年访美。美国给让中国进入市场经济啊，中国也不会有现在的成果。所以我觉得这事儿呢，要从历史学的角度来说呢，我觉得近期啊，像基辛格博士说的那句话，不要盼着美国人倒霉，美国倒霉中国也好不了。我觉得这句话很多要让习近平，要让中国那些人听听。为什么呢？不要盼着中国不好，好多那些国内那些五毛党骂我什么，你到底是中国人还是美国人？我说不要谈中国人美国人，啊，我们整个现在把握世界格局的就是中美，啊，就是中美啊，中美搞不好全世界好不了。所以我觉得呢，这个疫情呢打乱了整个世界发展的格局，世界发展的格局完全被打乱。这样呢，我觉得呢，还是要冷静处理，冷静处理啊，冷静处理。我觉得相比之下呢，中国跟美国要坐下来谈。你看这个蓬佩奥跟那个王洁篪俩人一坐，虽然各说各话啊，但是就把那个敌意性啊，相比之下给冷静下来。我觉得中美要冷静下来，而且中美民间外交，中美这些人士都在不希望中美发生冲突。但是我觉得吧，川普总统嘴上说的，实际上他还是那个维护着中美这个经济啊，包括我们的协议啊，中美第一次协议啊，还是在维护。虽然那些经济派跟中国彻底分割的可能性没有，但是最大的是什么呢？现在最大的就是说，美国的军方是不主张用战争解决问题，啊，军方啊，虽然有一些鹰派，像什么这个川普手底有几那个鹰派那些东西，川普等不用他们的时候，他们就滚蛋，那些顾问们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啊。现在川普就是，啊，9月份我觉得他的选举就出来了，就他的选举结果就出来了。而且呢，严格的说，他不犯什么大错误啊，连任是没问题，连任是没问题的啊。这个疫情呢，现在各位都在发展，就是恢复经济。我觉得呢，美国呢能到年底啊，
能到年底能把经济复苏到一半，起码保经济增长甭说吧，起码拉平，我觉得起码就可以了。川普这次最大的问题是呢，就是在防疫这块没有做好准备，其实这是他的一个，这是他一个缺点。如果他在中国疫情出现问题，他起码在物资上，在准备方面啊，提前准备一个月到两个月啊，这次他当选是一点问题没有，这次是严格的说，他也被那什么了。而且呢，美国的左派抬头啊，比中国更严重。你看中国五毛党五毛一些人，但中国的美国的这些左派啊，所以这个动荡呢，我觉得到不了九月份也就彻底的该干嘛干了啊。人的那个被压制这个几个月这个心情啊，会美国会进入恢复正常，起码他的经济基础还在，他的经济基础好啊，他只是停断了，也停那个停了一段。我觉得我觉得中美关系呢，可能11月份选举之后，川普会重新改变对中美策略啊。他为了选举的是一套方案，他真正他如果没有选举压力了，比如他10月份确定之后，他会跟中美达成一系列的这二阶段、三阶段的那个经贸这块。我觉得经贸是中美关系的压舱石啊。咱先不要谈什么大国崛起，也不要谈冲突，经贸是最大的问题。美国人我太了解他了，美国人见钱比见亲爹还亲，对吧？经济增长，因为现在的经济增长不靠中国，他也靠谁呢？是吧？他也靠谁呢？我觉得中国呢，首先就是要不要搞那个所谓的人民币国际化，也一带一路这块呢，我觉得也慢慢的要往回收啊。全球化呢，基本进入我可能说的狠一点啊，全球化基本上进入终结。进入终结时期，但是它可能需要10年、20年、30年的时间，全球化这事儿就不可能，就是它的全球化所带来这几十年的这个问题，都会在这10年中爆发。所以我原来的确定是3年到10年，整个世界发生一个改变，没想到这个半年呢半年这个格局出现这么大的改正。本来呢，今年我们还安排了在哥大的 CEPA， 在哈佛的肯尼迪学院，我还有两场演讲，现在也变成了只能在家了。这个呢，我觉得现在的确中美关系需要我们这些，既了解美国又了解中国的人啊，需要出来啊，我们需要出来公正的，不要站在你的民族性上，我们要站在世界发展格局上。中美关系的这个观点上，我希望美国好，我也希望中国好，我希望中国好，我也不希望美国不好。这就是我孙连刚的观点。我不管哪个党哪个派，我就说我不希望美国趴下，我更不希望中国倒霉。这是我们抛砖引玉啊。为什么我说我很开心咱们今天能搞一个，咱们把这个话题在不断的有咱们每周啊或隔一周啊，咱们搞一个，咱们由咱们智库搞一个论坛。我也邀请了夏博士，我说那个夏，由你那个中华文化商会跟那我们一块主持，咱们谈嘛，大伙儿谈嘛，各有观点，是吧？因为互联网这东西呢，你说的同时可能有10000人在听啊，对吧？因为咱们这个完了以后，可能就放到 YouTube 上、Facebook 上，人家在不断的在看啊。所以我其实我还对直播这块吧，我觉得开直播天天开也没那么多聊的，大概的就是。把我们的思想，把我们的智慧贡献给这个世界。我觉得你谈的特别好，非常好，而且这个逻辑性啊和这个表达的这个语速各方面非常好。因为咱们今天是做实验嘛，所以呢，我也非常赞赏你的这个一个主要的观点。那因为咱们说也走到一起，就是有些价值观是相近的，但是呢，因为每个人的背景不一样，比如说到美国的时间，在美国或者我们自己本身从事的工作，另外呢，比如说我们原来 focus 就是重点研究的对象，另外呢，我们比如说理工科背景的思维和这个文科的思维呢，它是互补的哈，比如对于一些事情的看法，你可能就站在比较宏观。
同时啊，有一定的这个就是高屋建瓴的这种视野。那同时呢，理工科的这个思维呢，就比较偏向于用数据说话，就是用这个研究的资料和数据来证明我们这个观点。所以我在想，咱们这个将来呢，这种互动呢，一方面就是说通过我们提出来的问题，作为专家来谈一下自己的想法，同时呢，我们可以允许或者说吸纳一些不同的观点。比如说同样对于一个问题，你是从哲学的角度去进行分析和推理和判断。那个另外一个学者呢，可能就是他是一个就是从经济学的这个数据的数据模型来推理，比如说同样的一个问题，刚才咱们谈到中国和美国现在都面临着疫情的巨大的冲击，现在呢从很多的方面和领域已经打回了原点，基本上是这个样子。那疫情之后的这个恢复的速率呢，会有一些不同的想法和看法。那我很认同你这个，你刚才谈的这个想法。但是呢，从我们的习惯的思维是基于这几个条件：一，它本身所具备的科技能力；第二，它的市场当中的这个供应链条；第三呢，就是国际之间的这个格局的变化会产生出结果，很可能啊，这是个人的观点，很可能美国的恢复的速率呢会高于我中国的。这种是基于什么？比如说我们现在失去的生产链，我们失去的是高端，因为我们只是学电子的，对吧？比如说像芯片啊、高科技啊这些东西呢，那我们如果失去的这一部分是由低到高，这一部分弥补是很难的，就一定的时间，因为创新在短时间内呢是不太可能递补上来的。但是呢，美国也失去这一部分，比如说我刚才也看到了失去中国，其实中国美国互依互存这个状态已经的很久，磨合的已经相当好了。但是最近的一些东西啊，产生这些摩擦呢，就使得这个互动发生了倾斜。可是呢，这个倾斜啊，作为美方来讲，它这种系统呢，可以转移它的基地，能够得到弥补。比如说，它失去的这部分生产链，可以不在中国做，它可以到东南亚，或者到越南，或者甚至印度，对不对？都可以弥补上来。那这样的话呢，它失去的可能就是转移，同时呢，提高一部分成本而已，是可以达到的。但是我们要失去的这一部分呢，在短时间内，用我们的科技的基础，因为我是学科技理工的，我们的科技基础，我也曾经和这个中科院的一些主要的负责人里沟通过这个问题。我们的科技呢，因为时间和我们的文化教育、训练的目标的种种关系，我们的创新能力相对来说在某些方面是弱于他们的，这个不能不承认。但是我们的复制和吸收能力是很强的，这也是世界公认的。那对于现在这个节点来讲，我认为现在就是露出肌肉来有点早，因为我们现在露肌肉有点早。我们打下一个比较 solid 的基础，比如现在，比如说华为的市场很敏感的事情，但所谓敏感，就是因为涉及的一些高科技的秘密。那实际上现在有很多的这个自媒体啊，或者是说什么都在谈这个问题。我们来谈，就是因为我们能够掌握第一线的数据，我们有了几十年的沉淀和积累，我们要告诉人家 who is truth。你比如说鸿蒙这个系统，可行吗？到目前看来可行性都不大。第二，这个芯片在短期可行吗？不可行，因为我就是搞微电子的。比如说我们看到一些报道，哦，说华为啊已经有2年的存储了，这不成问题。你想，比如说2年的存储，咱们俩都知道，你这个电子，我们就是做这个出身的。你说2年，一个月这个存储早已经过时了。对不对？微电子的发展是日新月异的，所以这个本身的这个说法就是不科学的。
话呢，我们的感觉呢，就是如果说现在这样的僵下去，甚至说这种不平衡的状态再下去，对我们是弊大于利。当然，受伤的美国这边也会受到很大的冲击和伤害，可是他们呢，他们会消除了一个潜在的威胁。对他们来说，应该是利大于弊。为什么？低端的它可以等着下降，但是高端这一部分它照样可以等着，对吧？消费这个量的问题上会出现一些落差，对民族这个民间企业本身呢和政府的要求是有落差的，但是呢这是可以弥补的。所以我在想呢，我也研究了你和这个赵英龙那一次那个视频，我觉得那个都是一个很好的借鉴。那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呢，每次呢针对某一个主题来把它逆迫下去。好，可以整理起来，对不对？可以整理了。这样的话呢，给大家呈现一个，就是说能够得到真实数据的，作为观众来讲，他有自己的判断标准，对不对？是吧？我觉得这个方法很好。我觉得呢，这就是说北大跟清华的区别，就是啊，这个清华是理性的，是逻辑的啊，但是北大呢，它是站在一个高度上。而且呢，对世界发展的敏感度，就是我们对敏感，我们比较敏感。就是那个李哲教授呢，主要你说的这个呢，是理性思维的社会发展。但是，一旦民粹啊，就像一场运动一样，就像义和团一样，他们不管你是康熙、官窑、瓷窑，该砸的砸，跟文革的时候毁的时候，他们不会考虑它的价值的。他只考虑情绪的发泄，就包括现在美国搞那些什么种族动荡，他们根本不考虑恢复经济啊、健康啊、什么传染不传染，根本这事儿不是他们考虑的啊。对，所以我觉得呢，人类就是进入了一种理性时代跟愚昧的那个鲁莽时代啊，这是蒙昧时代啊。但是科技是理性的啊，所以我觉得呢，中美首先一点啊，我们应该还是在先解决中美贸易平衡，给美国点甜头。严格的说，我原来每年赚你几千亿，我现在买你东西，我支持美国经济啊，我尽量用美元，我买你美债啊。我们如果说能把农产品，能把美国的产品销到中国去。咱先不说是不是朋友，我是你客户吧？对对对啊！你说我跟川普总统，首先是我住他的房子吧，我交他房租吧，我是他的客户吧，这是第一位。第二位，啊，在我们中国能不能先买美国，多买美国点东西啊？啊，美国它是个消，它是个这个消费大国。首先一点，我们在政治上一定。严格的说，中美不对抗，这是现代，中国那些政治家也在谈这问题。我们不要对抗，我们还不到对，严格的说，你讲还不到对抗的时候，就说到那时候就没意对抗也没有意义啊。第一条，中美对抗，人民倒霉，两国人民倒霉，啊，两国人民倒霉。第二个就是，我们儒家文化讲究的是。以柔破刚嘛，我不是跟你硬碰硬嘛，啊，如今那老子讲，老子那套我们那套大的格局，就是道的大的格局。为什么我给卡林写了一个道？我说我们中国的核心是道，啊，我们是可以软可以硬，才这个绵绵流长。我们不是靠阶段性的去衰起衰落啊，所以中国人还是有韧性，包括我们在海外的华人啊。我们跟他们最大的不同是我们家家都有几万存款，我们一年不上班我们有饭吃。但是老美他们不行啊，他们都是欠钱啊，每个月欠钱。所以他遇到危机以后他比谁都慌张啊。所以呢，我觉得中美之关系先要啊让一步。我是说让一步啊，明白，让一步啊。对，从言语上的啊停止那些反美的那些口号，
也阻止那些美国的鹰派对中国指手画脚、胡说八道啊。所以我觉得，先从理性上来说啊，到时候一旦有了时间，我也会到哈佛肯尼迪学院，把作为一个中国研究中美关系的学者，把我的观点讲给美国啊。我们中国人不是你们想象，我们的龙啊，不是你们想象的是恶龙，我们是风调雨顺的啊，我们是讲究和平的一个，讲究一个和字的啊。做生意和为贵嘛，中美关系要做生意要和为贵，不是谁欺负谁，那也这生意就没法做了啊。第一，还是把经贸啊顺差逆差拉回到平衡点。我觉得中国加大对美国的产品的这个购买力度啊。美国呢，在我觉得在科技这方面啊，中美之间科技战，严格的说不存在科技战啊，就一个华为能怎么样啊？你不是一个华为不倒下，科技就不倒下了。我们的科技需要从孩子抓手，一点一点从基础抓手。那我们没有20年、30年，我们是达不到一流水平的科技水平。我们比不了德国，我们比不了日本，我们也比不了英国啊。虽然他几千万人，但是他掌握那个核心啊。你讲吧，一个芯片我们可能20年都追不上，你有2年没有用啊。所以第一呢，我觉得不要上那些民粹的当啊。我一直谈着说，我说义和团害了中国，你知道吗？义和团那个思路害了中国，中国千万摆脱义和团思维，我们进入理性时代啊。中国改革开放啊，还要那个严格的说胸怀宽广啊。我们几千年的文明，我们难道就包容不了这点小事吗？啊，我们是在上升阶段，你急什么？他在下降，他急；你在上升阶段，你急什么？啊，你刚才谈的这个特别重要。嗯，对，所以呢，我觉得这样，你呢，你作为这个智库的主任，你拉出一条来，啊，完事咱们的辩论啊，我说的辩论不是那个讨论，不是那个讨伐对方，就是我们去辩论。我希望有人针对我的东西来对抗。啊，这样智慧才能有火花啊！这样的，我觉得我们智库呢，现在你说开活动办活动，现在也不可能啊。咱们现在就是利用视频会议，利用这个，因为现在全世界开会都是用这个啊。是个非常好的方式。咱们坚持每周啊，或者2周，咱们做一场啊。我积极支持咱们的智库，发挥华人在这儿的影响力。其实我特别高兴，今年虽然说我们是一个试点，但是你谈的几点非常的好。第一，中美对抗的本质是美元的问题，这点我觉得非常重要。另外，第二个定位你定的非常好，非常的这个恰如其分，就是说我们在上升阶段，他们是在下降的这个阶段。那在这个阶段不同的阶段，我们应该采取不同的什么样的策略？这是一个作为一个华人的这个知识分子阶层不应该认真思考的问题。第三个问题呢，刚才你也谈到了，这一点我觉得也非常非常的妙，就是说民生是最大的需求，在这个时候，可能对民生的关注应该提到非常关键的地方。我觉得这一点特别好。今天本来，我们是试点，没想到谈出来几个要感觉到非常非常。敏锐而且又非常清晰的这么几个观点，我觉得这个可以浓缩一下。那明天呢，在之前呢，我会列出一个备忘录来，然后呢，咱们的也是对谈方式很好，配合咱们的智库啊。好，谢谢啊，好吧，真的非常好。那今天就到这儿，完了，等我接你通知啊。好的，好的，你今天把那个录了以后发过来。等我发给你。咱们调整一下可以啊。好嘞，好，再见。
现在已经录完了吧？无法录制语音，你知道吗？看看，不是你回到那个面儿。那会议你退出了吗？没有是吧？是不是没有退出？退出了吧？不是，是咱们的吗？不是，你对现在不还在吗？对，还在录制。